为了捣毁贩毒集团，他开始卧底侦查任务，竟然发现女友成为了毒枭的情人。恋人的背叛是阴谋定是另有内情？面临情感打击和命悬一线的严峻考验，他又可不可以完成任务呢？缉毒精英，天下卫视粤语台12月24号晚隆重上演。